朋友们，你知道吗？有些鼾声根本不是安眠曲，而是身体在拼命发出的求救信号。甚至有人在睡梦当中因为它而突发意外。这种严重打鼾同时伴随憋气的情况，我们医学上叫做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。听到这儿，不少人就会纳闷，打呼噜这么常见，怎么可能还是病呢？别着急，今天咱们就把这个事儿掰扯清楚，帮大家识破鼾声背后的健康陷阱。首先要明确啊，打鼾分两种，一种是单纯性打鼾，第二种是病理性打鼾，两者天差地别。先来说一说单纯性打鼾，这种情况大多是因为外因导致的，比如说睡眠姿势不对啊，感冒鼻塞呀，过度劳累啊，饮酒过量啊等等。只要把这些诱因消除掉，换个睡姿，感冒好了，少喝点酒，鼾声自然就消失了，对身体没什么大碍，一般也不需要什么特殊治疗。但另一种病理性打鼾，也就是咱们刚提到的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，必须要提高12分的警惕。一旦出现相关症状，比如说晚上大声打鼾、呼吸暂停、憋气喘气、频繁起夜白天晨起头痛、嗜睡、注意力不集中、脾气暴躁，别犹豫，一定要尽快去正规医院的呼吸科或者耳鼻喉科就诊，做专业的睡眠监测，排查病情。因为这个病的危害远超你的想象，堪称夜间的隐形杀手。它和高血压、糖尿病、肥胖等等慢性病相互影响，形成一种恶性循环。因为长期的缺氧，它会直接损伤心脑血管，诱发心绞痛、心肌梗死、心律失常。除此以外呢，它还会引发头晕、头痛记忆力减退、反应迟钝，严重的影响日常的生活和工作安全。比如说开车、操作机器的时候容易犯困，很容易发生意外的。那么一旦查出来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，也不用过度恐慌，通过科学的干预和治疗就能够有效的缓解症状，规避风险。有下面一些方法。第一，生活方式干预，从根源上改善。首当其冲的就是减肥、戒烟戒酒。肥胖人群的这种咽喉还有软腭、舌体的脂肪它比较肥厚，颈部的脂肪堆积也会直接压迫气道，导致呼吸道狭窄。烟酒呢，它会刺激我们的咽喉黏膜让肌肉更加松弛，加重气道的堵塞。同时要避免白天过度劳累，养成规律作息。第二，调整睡前习惯，提升睡眠质量。睡前不要去喝浓茶、浓咖啡这些提神的饮品，可以洗一个温水澡，泡泡脚，听听轻音乐，放松身心。第三，优化睡眠姿势，保持气道通畅，尽量采取侧卧位来睡觉。仰睡或者趴着睡都会让舌根后坠，堵塞呼吸道。侧睡能够让松弛的肌肉偏向一侧，减少堵塞。同时呢，可以适当的抬高一下床头而且这个枕头高度要选合适，因为你枕头选得过高容易导致气道的折叠，而枕头过低呢也容易导致舌根的后坠。第四，积极治疗原发病，解除气道梗阻。有鼻炎、鼻窦炎、扁桃体肿大的、甲减等等疾病要尽快治疗，因为这些问题会导致气道的狭窄。如果是鼻部、咽部的解剖结构异常导致的狭窄，还可以通过手术来解决。第五，无创呼吸机治疗。特别是对于肥胖患者，可以在积极减重的基础上，将持续气道正压通气作为一种初始治疗。讲到这里，相信大家对打鼾已经有了全新的认识。面对夜夜鼾声，我们既不能不当回事儿，把病理性打鼾当成睡得香，也不用过度焦虑、自行恐慌。正确的做法只有一个，及时就医，做专业的睡眠监测，明确病因之后正规治疗。朋友们，别让小小的鼾声偷走家人的睡眠，更别让它成为危及健康的隐形炸弹。我是郑伯龙医生，咱们下期见。